金山香果园15号附近有溪流流经，在去年10月的2个台风过后，溪床护岸都毁损严重，甚至是临溪而居的民宅还有地基掏空下陷的状况，如此也让居民忧心居住的安全。此外，早在今年1月就办理过1次的会勘，无法改善现况。5个月过去，地基下陷是越来越严重。为此，市议员张景豪就再度发起会勘，希望相关单位可以提供协助，让民众的居住有保障。那个溪床啊，一直下陷了，冲刷下陷了，没办法来，各单位一直推来推去啊，没办法整治啊，当然是会担心啊，也是无可奈何啊。希望各单位可以赶快尽快来抢修啊。可以见到这条溪流的溪床历经去年2次台风的大水袭击，造成高低落差、断层与裂缝，并从去年到现在都没有单位可以进场协助。现在裂缝断层与高低落差是越来越大，市议员张景豪也期待透过会勘邀请来相关单位能够集思广益，为邻近的居民找到改善的办法。今天找相关单位过来，是不是可以透过第一个抢修模式可能不能争取看看？第二个是这个野溪浅式溪流的一个整治，能不能透过相关计划去做一个整理不要因为下一次的一个风灾雨灾来的时候，再造成整个旁边住户的一个安全的一个风险值所以今天也是期待说相关单位能够更有责任感一点，能够负起他的责任，来协助地方民众的安全。而市议员张景豪在会勘中提出，希望可以透过风灾后的抢灾，或是以这条浅式溪流的整治来改善现况，期盼相关单位能够去思考最好的方式，做到预防灾害与减灾的工作，并且也守护居民的居家安全，避免下一次台风或是大雨的到来，让灾害扩大或是造成居民的财产损失，届时再进场整治，恐怕就已经来不及了。记者平涵金山采访报道。